如今的这个艺术风格如何形成的呢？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有没有风格。其实所谓的风格不风格，可能是评论界啊、外界啊对你的一种说法吧，一种认知。我觉得自己其实我个人啊，我是从来没有觉得想要往某种什么风格上去。所谓的风格，可能是你更欣赏你自己演员本人也有一种审美。你自己的审美观，你自己的对社会的看法，对人性的看法，对人性的理解，就综合的很多很多东西，慢慢慢慢越来越成熟的时候，你会有一个自己的在艺术上的审美的一个趋向。就这个风格本身，我觉得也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就随着尤其是近几十年，实际上这个变化，中国的变化也好，世界的变化也好，这太丰富了，这个一定会影响到我们艺术风格的变化。从心所欲嘛，就是说你心里最想要做的一种状态，然后你去把它表达出来。至于风格不风格是别人说的，跟你自己没有太多关系。在现在的这个语境之下啊，那您如何理解演员这个职业的？我们是属于什么，就专业人士，从事某一种相对比较特殊的专业哈。但是呢，我们戏剧实际上也是从，比如说我们学的斯坦尼斯拉夫斯基的这个教学大纲啊，包括我们的新文化运动传进来的戏剧啊，都是外来的一种文化，慢慢慢慢形成我们自己的风格，这样子在本土上生根开花哈。所以它实际上包括表演的体系理念，我们现在教学的里面很多很多的流派也好，它跟整个世界的表演的一个体系是有互动和交流。我经常会说，不要太把自己隔离开来，说你是中国演员，他是日本演员，他是美国演员。就我们实际上从事的是一个专业，就像比如说他是做 RT 的，那你不是说他是中国 RT， 他是美国 RT， 他是为什么别的职业就不会这么去说的那么明确哈？我觉得其实我们在自己认定的时候，你想好了我的这个职业实际上是一个世界性的职业，那可能立足点和眼界和胸怀就会打开一点，所谓义无止境，站在更高的地方看的时候，看到更多更好的可能我们自己还没做到的，那这个实际上就像互相有一种学习也好，借鉴也好，一直是存在的。台下比较理性的去分析这个角色啊，文本怎么样，但是它不影响你在台上真正去体现的时候，你是具有巨大的激情。